Hello, everyone. Welcome to Travel Free. 我是大宝。今天呢，要介绍台南的隐藏版美食。在台南南区本源街朝兴宫的斜对面，有间叫生户牛排馆。这间牛排馆超特别的哦，有时老板都偷懒，快6点才营业。但是店里的每一样餐点都非常好吃，小个短碗。那呢，大宝呢那一天是非常幸运的，是老板很正常的营业时间开，大概5、6点就有营业了。那我就去吃他的牛鸡猪都非常的赞。那不吃牛的话呢，其实你也可以尝试他们的鸡类，它有分辣味鸡排和鸡腿排，这2个鸡都非常的嫩。那辣味鸡排呢，其实很多人都会问说，那我可不可以不要吃辣？那老板也说，它的辣其实不会很辣，就只是调一个香味而已，真的挺不错的呢。至于鸡腿排呢，它则是把鸡皮煎得酥酥脆脆，一点都不油腻。那后面呢是一整个大鸡腿哦，就像你那个便当吃起来的那种鸡腿一样，只是它是用煎的，真的很好吃。那猪排呢，它有分薄猪还有厚猪。哦天哪，厚猪真的是超级无敌赞，那个味道真的非常的特别。因为老板就是有腌制，他有用了绍兴酒，还有一些自己的秘密配方啦。他说他也不方便告诉我，可是吃起来真的很好吃。那至于呢，牛肉当然是重点啦。它的牛呢非常的厚，而且跟外面的牛排店真的很不一样，因为它的牛排就是跟外面的调味方法也不一样，也是老板的秘密配方，真的吃起来别有一番风味哦。希望有机会大家也可以到安南区的生户牛排试试看。那再来，大家都说台南人的早餐店台南人的早餐是牛肉汤。很多有名的6000文章阿玉什么的等等一堆，但是有一间是大宝推荐的哦，在东门路桥下的圆环有一间叫阿义牛肉，他们下午6点半才开始营业哦，你太早去还吃不到嘞，所以建议大家就是6点半大概那时候就可以去光顾一下了。他们的牛肉真是多汁鲜嫩，汤头更是甜美清甜，每道菜都令人回味无穷。有机会来可以尝试看看。我每次去都会点他们的苦瓜炒牛肉，还有炒水莲哦，还有一点芥蓝炒牛肉也不错。他们芥蓝不会很苦，非常的就是很滑顺就对了啦。那它的寿司的咸度也刚刚好，不会太油，也不会太腻。天哪，我现在好想立马奔去耶！那就是希望大家有机会都可以去尝试看看大宝推荐的私房餐厅哦。欢迎听众们上我们的 FB 天籁之音粉丝团留言哦，有推荐必吃、必玩、必买的，通通报给你知啦。前20位留言的小粉丝，你们有福了，大宝帮你们欧好康。这次呢，我们是送花莲理想免费住宿体验券哦，它呢也外加了岩洞温水池的体验券给我们哦。欢迎大家都可以去天籁之音粉丝团尽情的留言谢谢大家。明天同一时间请继续收听我们的 Travel Free， 拜拜。